我刚其实很早就来了，看到你车在这，我等了你好久。走的太晚了。小小的请求啊，你说。因为我们这边不是在搞那个干潮的那个比赛，然后喊你更加的加油。可以可以。美女长一个钉子上面。我看到了，没事，我这儿来处理。啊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盟主安全官，祝赣州队加油。找个修理铺检修一下车子。你好，能补胎吗？这边轮胎扎了个钉儿。补点。你给我塞一个那个胶条呢？这有点太大了，不好。那行，那谢谢，那找个地儿吧。再找一家维修店。您好，您家能补胎吗？在家。那行，谢谢。在家。继续找。你好，您家能补轮胎吗？师傅不在啊。再继续找。能补胎吗？这边胎上扎了个钉，能补吗？可以拔掉。对，拔掉那就补上啊。没有补。没进去没进去啊！你看是不是还有一个钉啊？我打着了，你再看一眼。啊，没有了是吧？我没敢拔，我怕漏了。要不你给我洗个车吧？能洗车吗？可以了吗？我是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我的车太脏了。这两天刚洗完车就下雨。然后昨天也下雨了，车太脏了。希望这次洗完以后不要再下雨了啊！对呀，可以跑长途，是吧？北京骑回来了。对，北京。上高速吗？这边上不了高速。啊。那15块钱就可以了。破起来那钉子那个是吧？啊，对。玩得开心。哎，好累。风景不错，直播一会。这么巧，我是在线上看过这个车，是吧？我也很喜欢摩托车，我以前是修摩托车的，修了18年，然后后来改了。那您骑车应该也很棒吧？那是以前的事。就一天几百公里吧，反正国道的话会相对慢一点，可能300公里左右。你高速的话大概500-600公里。然后我不喜欢说一直赶路，那你赶路一天骑1000多公里都没问题。你赶路有啥意义呢？是不是？我离开了，走了。直接是就浙江了，是吧？对。那你这样的话，去一趟可能至少1-2个月哦。没那么长时间。那你是专门是属于户外的？我就是喜欢摩托车。我因为我一直想上厕所，一直都没去，我就先出发。先到我们家去啊！不用，我前面加油站都有的啊，我就自己去了。哎，拜拜。哎，你好，您这有卫生间吗？前边是吧？憋不住了。好烦人，我还没脱衣服。是吧？照一下相吗？啊，可以。我照一下啊。坐。好。谢谢了啊。客气。您这三轮还有棚呢，我这没有棚。走了啊，拜拜。哎。万安方向继续出发。